我是在吹泡泡，实际上我还是在做染卡，是不是很有意思？颜料里加点泡泡液或者洗洁精，采几张小卡纸，吸管沾点颜料水，堆着小卡吹泡泡，会得到很多大小不一的泡泡染卡。在吸管上绑一层湿巾，蘸取颜料水吹泡泡，这样吹出来的是一群绵密的泡泡。在小卡上吹着玩，就能得到另一种风格的泡泡染卡。压泡泡的感觉真的很爽。透明纸上画圈圈，再印到卡纸上，简单把这些圈圈处理一下，架几笔，就是好看的玫瑰花染卡。